十分罕见的故障。这是我们样品啊，是我们这个样机。前两天呢，我们一开机啊，就咵啦咵啦响。我说完了，我样品的嘛，怎么没怎么用啊？怎么咵啦咵啦响呢？我当时怀疑，我说是不是工人解线的时候线掉进去了啊？一般来讲啊，油烟机就是明显的这个风冷咵啦咵啦响摩擦声哈，一般是3种情况啊。第一个我刚才说了哈，掉东西了，比如掉螺丝了，或者什么线头子掉进去了。第二个比较常见的就是这个出风口这个片掉了啊。那么第三一个也是比较少见的哈，这个风的螺母松了之后，它也会哐哐的响，而且它会抖啊，这个情况比较少见啊。但今天这个就太罕见了。刚才我老乡刚刚2个人搞下来，一检查，一切真相大白。我最后揭开谜底一个玩意儿啊，这个玩意儿是个什么东西了哈？你看哈，我在地上，能认识一个东西吗？这有点恶心啊！一只小老鼠，就爬进去，我估计它爬进去完了爬不出去了，就在里面活活的饿死。当时前2天我们一转的时候，哦呀，风冷开始嗖嗖响，我就感觉不对头。后来打开一看，原来是一只小小的老鼠，它不小心掉进去了。啊，这个事情可能100万个油烟机当中可能才会产生一个。啊 ，OK。啊，顺便说一下，有些热水器啊，燃气热水器烟管有时候也有进老鼠的，还有进小鸟的都有啊。OK。